如何判断鼻炎还是感冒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赵玉祥，陕西省人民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主任医师。通常来说，这个感冒就是我们临床上说的急性鼻炎。通常我们讲的这个感冒和鼻炎的区分，相对来说还是容易一些。一般感冒的话，它有一个诱因存在，比方说受凉啊、劳累啊、休息不好等等，或者是在这个感冒这个冬虫季节容易发生的季节发生。它首先有鼻部症状，和鼻炎是比较类似的，比方说鼻塞、流涕、打喷嚏等等。通常来说，鼻炎没有头痛、发热、全身酸痛等等这样一个病毒感染引起的一个全身不适，而感冒呢，通常会伴有咳嗽啊、咽痛啊、发烧、头痛等等这一系列的感冒症状，这个相对来说比较容易鉴别一些。如果患者在这个基础上仍然无法做出一个明确的判断的话，包括用药方面有困惑的话，我还是建议患者来专科医院，让医生给你做一个明确的诊断，做出一个合理的治疗建议。